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旋转吧，小手绢儿。第一支歌。哎呀，太土了。我的家在东北松花江上啊，那里有满山遍野大豆高粱啊，在那青山绿水旁门前两棵大白杨啊，七整整的篱笆院儿，一间小炒房啊，哎嗨哟，准备转场了，小心换歌了，换歌了！哎呀，掉了八千啊！太棒了！我是小沈阳，在你辉煌的时刻。想看完整版小品吗？不用东翻西找。你想看的小品全在这里，赵家班、德云社、开心麻花应有尽有。打开微信，点击右上角加号，选择添加朋友，选择公众号，搜索框输入 DV5699， 关注欢欢小品。我们的小品都是最新最搞笑的，一定要记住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DV5699。每晚7点半，美女小编和你不见不散哦。